Jaya Dvaita Chandra, Jaya Gaur Bhakta Vrinda. Jaya Dvaita Chandra, Jaya Gaur Bhakta Vrinda. Jaya Jaya Shri Chaitanya, Jaya Nityananda. Jaya Jaya Shri Chaitanya, Jaya Nityananda. Jaya Dvaita Chandra, Jaya Gaur Bhakta Vrinda. Jaya Dvaita Chandra, Jaya Gaur Bhakta Vrinda. Jaya Jaya Shri Chaitanya, Jaya Chandra Jaya Gaur Bhakta Vrinda. So this is the birthplace of Srila Krishna. 这里是 Srila Krishna Das Kaviraj Goswami 的出生地。Now wait, who needs translation? We have Chinese translation here, Russian translation here.What about Bengali? Who needs Bengali translation? You need Hindi? She needs Hindi, I will tell her later. What about the Bengali? If you are speaking English, there is no need. You're okay? Yeah. Okay.All right, so this is the birthplace. 这个地方是 Krishna Das Kaviraj Goswami 的出生地。Most of his life, 他一辈子绝大多数时间都住在这里。Brother, 他跟他的哥哥一起住在这里。And it happened that 后来发生了一件事情。Krishna Das Kaviraj great devotion for both Lord Chaitanya, 他对同他同时对主 Chaitanya 还有主 Nityananda 都有极大的父爱之情。但是他的哥哥只对于主 Chaitanya 有信心，而他对于主 Nityananda 没有什么信心。所以 Krishna Das Kaviraj Goswami 经常告诉他的哥哥，你就像是半只母鸡一样。有一个人他养了一只母鸡，他觉得母鸡的前半部分吃食物，然后呢后半部分生蛋，所以他就想我要把前边这半给砍掉，只留后边这半。所以同样道理， Krishna Das Kaviraj 的哥哥他只接受主 Chaitanya， 但是他并不接受主 Nityananda。 所以 Krishna Das Kaviraj 和他的哥哥住在这里，每一天他们都在做 Kirtan， 而且还有一个 Pujari， 他们有一个 Brahmana 住在这里给他们做 Puja。 结果有一天来了一位伟大的奉献者，他是主尼天南达的伟大奉献者，他的名字是 Mini Ketana Ramdas。 所以 Mini Ketana Ramdas 他处在一个牧牛童的情感之中，而且他带着笛子，就像是牧牛童们他们有笛子。Mini Ketana Ramdas 是一个非常喜乐的人，人们经常会向他顶拜，顶拜的时候他就爬到人家的背上去，有的时候他还会打别人的大耳光，所以他是一个非常非常喜乐的人，就像是主 Nityananda 的情感一样。Mini Ketana Ramdas 来到这里，来到了这家人这儿，然后每天他们都做 Kirtan， 因为他们都是伟大的奉献者。但是 Mini Ketana Ramdas 来的时候， Krishna Das Kaviraj 很荣耀他，可是很尊敬他，可是 Krishna Das Kaviraj 的哥哥并不尊敬他。所以Mini Ketana Ramdas 能够明白到
他说这就好像是罗马哈什苏塔第二，罗马哈什苏塔他不尊敬主巴拉拉吗？当主巴拉拉姆来到南米舍兰亚的时候，罗马哈什苏塔他并不尊敬主巴拉拉吗？所以主巴拉拉姆他最后就拿起了一根枯沙草，把罗马哈山苏塔的心给戳穿了。所以 Mini Ketana Ramdas 到这里来到了 Krishna Das Kavi Raj 的家，然后呢他就说，我可以看到这就好像是罗马哈山苏塔第二一样，没有恰当的敬意。最后呢这个氛围变得很紧张，因为 Miniketana Ramdas 可以明白到他知道自己不受到 Krishna Das Kaviraj 的哥哥的欢迎，所以最后就是 Miniketana Ramdas 把自己的笛子折断，然后离开了这个家，感觉非常不高兴。所以 Krishna Das Kaviraj 就告诉他的兄弟，这是非常糟糕的，这是非常不吉祥的，对你来讲没有任何的好事会到来，你冒犯了一位伟大的奉献者。但是 Krishna Das Kaviraj 他不知道该怎么办了。那天晚上 Krishna Das Kaviraj 在休息，就是在这里，在他的家里，当他在休息的时候，在他睡觉的时候，主尼天南达显现在他的梦中，主尼天南达显现在他的面前，而且连同所有的同游们一起，主尼天南达穿着蓝色的衣服，而且他还打扮成一个牧牛童的样子，一只手里拿着笛子，一只手里拿着水牛角的号角，还有他的很多的同游，他们都处在非常喜乐的情感之中，他们在唱诵主的圣名跳舞。然后主尼天南达来了，来到 Krishna Das Kaviraj 的面前，跟他说离开这个家，从这里离开去 Vrindavan， 在那里你会得到所有的一切。所以 Krishna Das Kaviraj 他醒来，他非常认真地对待这个梦，即使是当时是半夜，他立刻决定我必须要离开家。他没有等待清晨的到来，他并没有等待太阳升起，就在半夜的时候他就离开了家。他走到了文达文，而且当他去了文达文的时候，就在那里他得到了 Rupa Sanatan 还有 Raghunath 他们的联谊，他能够聆听到朱柴坦尼马哈普布的所有的荣耀。所以 Krishna Das Kaviraj 他并不是一个年轻人，当时据说他当时可能几乎八十岁了，他很年迈，但是他并不在乎，他就想，是的，我必须要离开家。如果这个家不利于培养 Krishna 知觉，那么你就必须要离开，你必须要摆脱这个家庭。于是他想，我为什么还要住在这儿？然后呢，我的哥哥他犯下了一个 Vaishnava Aparada 的罪，他冒犯了一个伟大的奉献者，而且他对于主 Nityananda 没有信心。于是他去了 Vrindavan， 他得到了 Rupa 和 Raghunath 的庇护。接着他去撰写他的 Chaitanya Charitamrita， 我们可以阅读到在 Chaitanya Charitamrita 上 Krishna Das Kaviraj 描述他自己，他如何去神像的面前祈祷。他首先去了 Madan Mohan 的神像面前， Madan Mohan 是 Sambanda 的神像，当他顶拜 Madan Mohan 的时候，神像
送了他一串花环。这个技师呢，把这串花环给了 Krishna Das Kaviraj， 接着他去其他的去看其他的神像 Govinda Ji、 Gopinath， 他向所有的神像祈祷，得到了他们的祝福，然后他开始撰写 Chaitanya Charitamrita。 Vande Guran Isha Bhaktam Ishan Nishavatarakam Tach Prakitam Stachat Prati Krishna Chaitanya Samyakam Vande Shri Krishna Chaitanya Nityanando Sahodito Gododaye Pushpavanto Chitro Samo Tamonudo Yada Dvaitam Brahmo Panishadi Tadapyashya Tanuba Yatmantaryami Purushiti Soshamsha Vibhava Sadashwari Purnoyaiha Bhagavansa Shwayamayam Na Chaitanya Krishna's Jagati Paratadvam Paramiha。 就像这样，这是一开始，这是头三个世节，是 Chaitanya Charitamrita 的头三个世节。 Chaitanya Charitamrita 是在 Chaitanya Bhagavad 之后撰写的。 Chaitanya Bhagavad 是由 Vrindavan Das Thakur 撰写的。在几个月之前，我们去过那个地方，就是 Vrindavan Das Thakur 住的地方。我们还看到了 Chaitanya Bhagavad 的手稿，写在棕榈树的叶子上。那么在这里呢，还有就是这里有 Krishna Das Kaviraj 的手稿，虽然他是在文丹们写的，但是无论如何这里有他的一些手稿。 Krishna Das Kaviraj 在这里住了很多很多年，所以就在那边是他的 Pushpa Samadhi， 他的鲜花种，就是那个矮的矮矮的那个上边有个绿顶的，那就是他的 Pushpa Samadhi， 就是屏幕中间的这个。他实际的 Samadhi 在 Vrindavan， 这个地方叫 Pushpa Samadhi。 在后边呢是有一个他的 Bhajan Kutir， 这个白色的建筑物就在牛圈旁边。他在这里做了很多的八站，因为他在这里住了很多很多年，只有在他非常年迈的时候，在他年迈的时候他去了 Vrindavan。 当你们阅读 Chaitanya Charitamrita 的时候，他在祈祷，我现在非常的年迈，对于我来讲写作是非常困难的，我只能祈求祈求我能够完成 Chaitanya Charitamrita。 据说他如此的年迈，他甚至没有办法把自己的眼睛睁开，他必须要用小棍儿撑着他的眼皮，才能保证他的眼睛能够睁开。所以就像这样，他在 Vrindavan， 他在撰写 Chaitanya Charitamrita。 所以 Chaitanya Charitamrita 是用孟加拉文写的，但是非常有哲学性，比 Chaitanya Bhagavat 更有哲学性。 Chaitanya Bhagavat 描述的是 Chaitanya Mahaprabhu 的早期逍遥时光，那是早期的 Mahaprabhu 的逍遥时光，但是 Vrindavan Das Thakur 并没有描述 Chaitanya Mahaprabhu 的晚期的逍遥时光。晚期的逍遥时光指的是在他接受了 Sannyas 之后， Chaitanya Bhagavat 主要谈论的是在 Sannyas 之前发生的事情，就是他居士生活期间。但是 Krishna Das Kaviraj 因为他去了 Vrindavan， 所以他跟 Raghunath Das 在一起花了一些时间。 Raghunath Das 曾经待在过 Jagannath Puri， 所以 Raghunath Das
他是在 Swarupa Damodar Goswami 的照顾之下，而 Swarupa Damodar Goswami 他是主 Chaitanya Mahaprabhu 的秘书，所以 Krishna Das Kaviraj 听到了所有的一切，就是关于主 Chaitanya Mahaprabhu Swarupa Damodar 的所有的一切，所有的一切 Krishna Das Kaviraj 都是从 Raghunath Das 那里聆听的，是因为 Raghunath Das跟主宰丹尼玛帕布和索鲁帕达姆达尔一起住在加格纳普瑞，而当主宰丹尼玛帕布完成他的逍遥时光之后，索鲁帕达姆达尔也完成了他的逍遥时光，他们离开了这个世界，格达达尔也离开了这个世界，接着 Raghunath 就到了 Vrindavan。 他来到 Vrindavan 之后，本来想着他要放弃自己的生命，但是他遇到了 Rupa Sanatan， 然后他们告诉他说你不应该这么做，你应该活在这个世界上。于是 Raghunath Das 他在 Vrindavan， Krishna Das 也去了那里，因为每一天 Goswami 们都会聚集在一起，他们会聆听 Chaitanya Mahaprabhu 的逍遥时光，所以 Krishna Das Kaviraj 能够撰写这部奇妙的著作，这是孟加拉文献之中的瑰宝，就像是我们有英文的经典、中文的经典，还有俄文的经典一样，都是非常著名的作家写的。而在孟加拉文之中呢，这个文献之中最著名的作者便有 Krishna Das Kaviraj， 当然还有 Vrindavan Das Thakur， 还有 Lochan Das， 他们撰写了这些文献，这些文献全都是珍宝，都是孟加拉文献之中的珍宝，非常美丽，非常美丽的诗节，美丽的语言，而且还用很多的美丽的梵文的诗节进行装饰，所以 Krishna Das Kaviraj 这是一位伟大的学者，他还是一位伟大的诗人，他撰写了这些奇妙的书籍，这个书籍就叫做 Chaitanya Charitamrita， 他还撰写了其他的著作，我想好比Vrindavan 的荣耀，就是 Jairati 加 Krishna 加 Vrindavan， 这个也是 Krishna Das Kaviraj 写的。 Kaviraj 的意思是诗人，伟大的诗人，整个的 Chaitanya Charitamrita 是一首诗，而且呢，装饰着很多很多的来自于其他经典的诗节，这些诗节来自于 Srimad Bhagavatam， 来自于 Mahabharata， 来自于 Bhagavad Gita， 还有很多其他的地方。他非常的渊博，而且阅读过很多的书籍，我们非常亏欠 Krishna Das Kaviraj。Srila Prabhupada允许我们了解这部奇妙的书籍，那就是 Chaitanya Charitamrita， 因为 Srila Prabhupada 把它翻译成了英文。有其他的书关于 Chaitanya Mahaprabhu， 比如说 Chaitanya Bhagavat， 这是第一部著作，但是 Prabhupada 选择翻译 Chaitanya Charitamrita 是因为这部著作更加富有哲学性，更加的有哲学性，比 Chaitanya Bhagavat 更有哲学性，而 Prabhupada 想让我们所有的人来理解哲学，理解主 Chaitanya Mahaprabhu 的哲学和教导，所以 Krishna Das Kaviraj 因为他花时间耗费心力，在年迈的时候撰写这么奇妙的一部著作，这样我们所有的人才能够聆听到关于主 Chaitanya Mahaprabhu 的逍遥时光。所以 Krishna Das Kaviraj 他非常的谦卑，他也是一个非常谦卑的人。当他撰写 Chaitanya Charitamrita 的时候，他在其中写道 Jagai Madai Munishe Papista Purusheta Kita Haite
Munishi Lagista. Right? Jagai Madai Jagai Madai. I am more sinful than Jagai和麻袋还要罪恶。He said, Purushera Kita Haiti Munishi Lagista. I am lower.Than the worm in the school. 我比大便之中的蛆还要低贱。帕帕说，当他这样写的时候，他并不仅仅是装装样子而已，只是假装而已。他实际上是真的这样认为的。他实际上是非常非常谦卑的。而且呢，他继续说，任何人如果听到我的名字。他们会失去他们的虔诚活动的结果。如果任何人唱诵我的名字，他们就会变得罪恶。只有主尼天南达的仁慈可以拯救像我这样堕落的一个灵魂。所以 Krishna Das Kaviraj 在描述 Vaishnava 的谦卑。在 Chaitanya Charitamrita 之中呢，提到了 Vaishnava 的26项品质，他把这些品质全都描述过了。不同的品质就是一个奉献者 Vaishnava 应该去培养的。他描述了 Chaitanya Mahaprabhu 的树，还有主尼天南达的树，还有所有来自于 Advaita Acharya 的后代。他描述了 Mahaprabhu 显现的外在原因，然后他描述了机密的原因，就是他显现的机密的原因。因为 Krishna Das Kaviraj 他听说了所有的这些情况，是他直接是从那些跟这些有关的人那里听到的，比如说 Raghunath 还有 Swarupa Damodar。大家刚刚庆祝完 Krishna Das Kaviraj 的隐迹日，就是在一周之前。一周之前有很多的奉献者到这里来，大家可以看到他们把所有的竹子给弄走了。他们在这儿举行了一场盛大的节日，因为那是 Krishna Das Kaviraj 的隐迹日，大家在庆祝那天有很多的奉献者来荣耀他。我们来的稍微有一点点晚，但是呢，据说晚了总比没来好，所以我们非常的幸运。那么至少一生有一次，我们可以到这里来，来到这个圣地。有个 Madaji 说，他的 Guru Maharaj 经常跟他们开玩笑，就说最好晚了总比没来好。大家可以看到神像，有 Gornitai 的神像，还有 Radha Madan Mohan。我觉得这不是他的神像，他们这个是 Krishna Das Kaviraj 的神像吗？ Gornitai 比较大， Madan Mohan 的神像比较小。他说是的，小的，小的 Radha Madan Mohan 这个神像是 Krishna Das Kaviraj 崇拜的神像。之后他们增加了 Gornitai 的神像。所以今天早晨我们最早去的那个地方是一个宫殿，当然了，现在那个宫殿已经破旧不堪了，状况不佳。那个宫殿是有一个王后拥有的，一个王后拥有这座宫殿，她已经93岁了。 Bhakti Charu Swami 见过她， Jayapataka Swami Maharaj 也见过她，他们鼓励她，你可以把这个宫殿送给 ISKCON， 我们可以把这个地方修葺新，把它变得特别好，能够让它恢复往日的荣耀。记得吗？这个是400年历史了，所以随着时间的流逝，有400年，这是很长的时间。
你们要努力的理解 Chaitanya Mahaprabhu 的那个时代，四五百年前有很多很多的人都住在这里，在加尔各答是没有人住的，所有的这些城市，比如说加尔各答、德里啊什么的，都是最近才出现的。所有的人他们以前都是住在这里，住在这些地方的，有很多很多的人住在这里，有很多的村民他们都住在这里，就在这个地方，是因为人们要靠土地生活，每一个人都要通过靠种稻谷、养牛、种一些蔬菜生活。突然来了一条狗，静静地在古鲁玛雅的身边聆听。所以在这些地方有很多很多的人，但是如今呢，我们到这里来，我们看到哦，现在都没有人住在这儿了，没有人了，只有狗，我们什么也看不见了。但是呢，在过去有很多很多的人，所以我们想，我们要记住，在四百年之前有很多的人，而且呢，在过去还曾经在卡托发生过一场战争。你们记得卡托吗？那个是主宰丹尼马哈帕布做萨尼亚斯的地方，在卡托。那么在那个地方，在穆斯林还是英国还是怎么的，反正是发生了一场战争。于是有一个人，这个人的名字叫尼天南达巴劳。尼天南达巴劳，无论如何呢，他帮助这个穆斯林的大地主赢得了这场战争。于是这个穆斯林的统治者非常的高兴，是因为在过去有很多的印度教徒，穆斯林们他们是在统治整个地方的。如果我们去 Ramakeli， 我们可以看到 Nawab 住的地方， Nawab Hussain Shah。 Nawab 是整个的孟加拉的统治者，非常的有力量。 Rupa Sanatan 就在为他而工作，同样道理，还有很多其他的印度教徒全都在穆斯林的统治者手下工作，因为他们是统治者，所以呢，他们就帮助他们做一些服务。那么有一个尼天南达巴劳，他帮助这个穆斯林的这个人赢得了这场战争。于是呢，那个穆斯林统治者告诉尼天南达巴劳，你可以去我的私库，你可以想拿什么就拿什么。当然了，这是非常好的一个礼物，我们也喜欢有这样的机会。于是呢，他就去了这个私库，拿了一些地契，那么就是这个宫殿的地契，然后他还拿了一些钱，他就用这个，他拿了之后呢，他把这些供奉给他的咕噜，他跟咕噜说，我赢得了很多的礼物，我想把它供奉给你，但他的咕噜说，我是一个萨尼亚西，我并不需要土地和金钱，我并不需要这些东西。然后他说，那怎么办呢？然后说，你应该把这用于 Krishna， 用于对主的服务。于是这样，他就建了那座宫殿，把 Radha Madhava 和 Asta Sakhi 放在那里。我们看到 Asta Sakhi 全都是铜制的，铜的神像，不是大理石的神像。他们那个地方连同 Radha Madhava 一起有八个母牛姑娘，他们开始崇拜。如今他们其实不允许任何人进去，我们非常的幸运，我们今天可以进到那里边。
他们不允许任何公众进去，出于某种原因我不知道。那么有的时候就像是乌特当戈，我们有一个地方是乌特当戈，他们必须要非常的小心，必须要有这个保安，还要有摄像头，是因为如果有人来就会偷东西。有的时候如果你要是向公众开放的话，那可能所有的东西都丢了，就不见了，你必须要非常的小心。所以他们一直把这个庙是关着的，除非是有 Brahmana 去做 Puja 的时候。但我们非常的幸运，我们今天能够去得到 Darshan。 然后姑妈说讲了一个刚刚恒河的这个故事，就是女士们她们都戴这个白色的手镯，就是她们结婚了。那么刚刚 David 他想得到一对手镯戴在自己的这个手腕上，就像其他的女士们一样。于是呢他去市场上去买手镯，但是他没有钱。然后呢那个店主就说，你想买手镯谁付钱啊？然后他就说，我的父亲乌达兰达塔可以付钱，我的父亲就会付钱。乌达兰达塔，我们下一个地方要去的就是乌达兰达塔的地方。乌达兰达塔是一位伟大的奉献者，他是一个卖金银珠宝的，他们那个社团叫Suvarna Vanik， Suvarna 的意思是金子，而 Vanik 的意思是生意。所以这个生意，他们的生意就是卖金子，金子制品。大家要知道，四五百年前人们都没有汽车，人们也没有电脑，他们不会把钱花在这些东西上。他们怎么花钱呢？那就是买金子，那么买一些金银饰品。这个乌达兰达塔，他是一位广为人知的人，特别著名的人，在这社团之中。苏瓦尔纳瓦尼克社团，他们被认为是低等阶层的人，因为他们有很多钱。那么如果你要是做生意的话，就意味着你一定要做一些欺骗。如果你要是一个好的生意人，你必须要能够撒谎骗人，要不然的话你就根本挣不了钱。所以他来自于那个社团，那么他是大家非常熟悉的，每个人都认识他。那么恒河就说，我是乌达兰达塔的女儿。于是就说哦，然后呢那个店主就让他走了，拿着手镯就走了。乌达兰达塔来了，然后他来了是吧？然后呢那个人说，你的女儿来拿走了一对手镯。乌达兰达塔其实没有任何的女儿，他的妻子很年轻就死了，他们没有生过孩子。然后他就想，我的女儿这是谁呀？那怎么回事？于是呢他就去恒河沐浴。在恒河里沐浴的时候呢，那个时候恒河女神的神像显现了，然后呢举起一只手，然后可以看到她的这个胳膊上戴着这个手镯，就为了向她表示她已经得到了这个手镯。所以这就是在这里发生的一个逍遥时光。乌达兰达塔，我们一会儿去他的家。乌达兰达塔是十二位 Gopa 之一，主尼天南达，他旅行传播，他有一个 Sankirtan 的队伍，有十二个牧牛童构成。他们来自于 Krishna Lila， Krishna 的逍遥时光，他们进入到 Jo Chaitanya Mahaprabhu 的逍遥时光。 Udaran Data 就是这十二个牧牛童之一，他的名字，牧牛童的名字叫 Subahu。 Udaran Data 非常的著名，在整个这个地方
在这个地区非常的有名，是因为所有的农民都很富有。你可以看到到处都有稻田，稻田就意味着能够挣很多很多的钱，他们种稻子可以挣很多很多的钱，而且他们一年可以种两季，这样呢就可以挣很多很多的钱。那他们拿这些钱做什么呀？买金子，给他们的妻子，然后买一些饰品，或者是给孩子买一些饰品。因此呢，乌达兰达塔他是一个很大的做生意的人。整个的这个地区有很多很多的人，他们做同样的生意。之后他们全都搬走了，搬到加尔各答去了，是因为有工业化的发展，然后所有的一切工业化，人们开始转移到城市中居住。但以前大家都是住在这里，在这个地方的。过了一段时间之后，他们全都回来了，只是时间的问题，生意全都会失败，工厂也会都关闭，石油会用完，然后人们逐渐的还会再回来居住，靠土地生活。但是现在呢，他们都在城市里。乌达兰达塔他是十二位这样的奉献者之一，他跟主尼天丹的在一起，通过乌达兰达塔的影响，他把很多的这些就是买卖金子的人，他们全都变成了主尼天丹的追随者。通过乌达兰达塔的影响力，他们全都成为了奉献者，他们全都进入到奎什那知觉之中。又来了一条狗。所以你们可以看到，主尼天南达他常常用各种各样的珠宝装饰自己，还戴很多戒指，是因为他有很多的追随者都是做金子生意的人。那么他就得到很多的礼物，因为他得到很多的金子的礼物，大家给他金戒指、金耳环、金耳镯，还有脚镯，然后有很多很多的这些装饰品。但问题在于，这个也可以招贼。当你看到金子的时候呢，就会招贼。就像是有的时候，我记得在伦敦曾经有一个人，是一个古吉拉特帮的人，他说我想给神像买金子的饰品，他说我要从所有的社团成员之中呢收集捐款，然后给神像买金子的饰品。泡泡说不，不要这么做。他说为什么呀？然后泡泡说，因为这只会让人们来偷，如果你要是把金子的饰品装饰在神像身上，只能够吸引贼。那么主尼天丹的他带着很多的金子的饰品。曾经有一次呢，有一群强盗，他们想去抢劫主尼天丹的。但是他们第一次来的时候，等待夜晚的降临。然后他们想，我们等着天黑了再开始。但是通过玛雅的影响，他们睡着了，然后他们整夜都在睡觉，第二天早晨才醒来。然后他们想着，哦，我们把这一夜都给错过了，那么我们换个时间再来吧。所以呢，他们就等着，然后呢，一周之后他们又来了，然后他们看到所有的这些很就身材魁梧的这些守卫，就在主尼天丹的和他的奉献者们待的地方。然后有很多身材魁梧的这些守卫，而且都涂着提拉克，还都带着镜珠，他们看起来非常的就是强有力。然后这些贼来了之后，看到他们之后想，哦，我们怎么能够抢劫这些人呢？他们有这么多的守卫，这些守卫会把我们给撕碎的。只要他们在，我们就没法偷东西。于是他们就走了，他们想过一段时间我们再来吧。那么过了一段时间之后，他们又回来了。
他们看到那些守卫们已经不在了，他们就想现在是好的时机到了，然后他们就计划，哦，我想得到他的金耳坠，我想要得到他的这个手镯，我想要得到他的项链，他们每一个人都在计划他们怎么能够去抢劫主尼天南达的珠宝。但是就在他们往房子这儿走的时候，突然天空变得漆黑一团，出现了一大片乌云，然后呢再有这个打雷打闪，而且呢从天上开始下冰雹，非常非常冷的大团大团的冰坨从天上掉下来，而因为非常的黑，他们看不清楚自己要往哪儿走，这些贼们最后呢他们就落入到了垃圾堆里。你们知道这个地方没有人去收垃圾，没有任何的汽车跑过来收你的垃圾，他们就挖一个大坑，所有的东西都扔到这个坑里，所以这些贼们就掉进了装垃圾的那个大坑里，然后里边有蛇有蝎子，他们受到蛇和蝎子的叮咬，他们的骨头都骨折了，他们受很多很多的苦，他们不停地在哭，怎么回事啊，到底是怎么了。那么等这个发生了之后，他们的领袖，这些贼们的领袖，他就明白到这位主尼天南达他是一位非常伟大的灵魂，他一定是有力量，所以才能够做到这些事情。于是呢这个贼人的领袖来了之后，他臣服于主尼天南达，他告诉主尼天南达，他说本来我们想要抢劫你，但是现在我们明白到这是不可能的，你受到了保护。于是主尼天南达祝福了这群贼人，接受了他们，接受了这个贼人的领袖为自己的门徒，然后说现在你去向其他的贼们去传播吧，把他们也全都变成奉献者。于是他就做了那样的事情，那个贼就去跟其他的贼传播，这样主尼天南达就把很多很多的人全都带入了 Krishna 的知觉之中。当主尼天南达把每一个人然后主尼天南达把每一个人带到主 Chaitanya 的面前，主尼天南达每当发展了一些新人，就会让他们去都臣服于 Sri Chaitanya Mahaprabhu， 成为非常优秀的奉献者。这是发生的一些逍遥时光。Okay, are there any questions? Yes. I heard that we should not imitate the great devotees. I was wondering. 但是呢，我想 Krishna Das Kaviraj 他做了这个梦，应该马上离开。我们能不能是这么接受？就是说，我们跟有一些人关系比较近，但是呢他们的 Krishna 知觉不是特别好，我们是不是也应该离开？我已经说过了，如果你的家不利于培养 Krishna 知觉的话，那最好你就离开。所以 Krishna Das Kaviraj 知道他的哥哥对于主尼天南达没有信心，那么他发现他的哥哥对奉献者有冒犯，这个奉献者来自于主尼天南达那里，所以 Krishna Das Kaviraj 他，那么尤其是在这个梦之后，这个梦特别的鲜明，特别生动，特别的真实，他就明白到这是主的训示，我必须要遵守。就像是 Prabhupada 他也会做梦，他会梦见他的 Guru Maharaj 让他去做 Sannyas， 他不想那样做，然后呢他又做了一个梦，又做了这个梦，然后他就明白到了，好吧，他必须要这样做。他本来不想做，但是后来他明白到必须得做，他的 Guru Maharaj 在命令他，在告诉他你必须要做，你必须要接受 Sannyas。
Krishna Das Kaviraj Goswami 从这儿怎么去的？问达文，他走路去的。但那个时候，五百年前你怎么去？你当然得走路了。马哈帕布是走路走去的所有的地方，在整个印度，他走路去了所有的地方。他每一年大家都会从马哈帕布走到加格纳普瑞，是走路去的。当然，除了你要坐过河的时候，你必须得坐船。但他们都是走路徒步，不可能有其他的办法。那么要不然你就坐牛车，可能也许可以坐牛车，但通常大家都是走路。以前的人们都是习惯于走路的，只有我们很懒惰。我们看这个 Parikrama，我们发现 Parikrama 大家都走不了路，有很多很多的 rickshaw， 他们的生意都特别好。但是在 Mahaprabhu 的那个时代，他们都是走路的，他们走路去所有的地方，他们并没有去想什么别的。 Raghunath Das Goswami 是从家里跑开的，他是走路走路去加格纳普瑞的。马哈布布去了温达文，他是怎么去的？从普瑞去温达文是走路，他是走路去的南印度，整个的南印度都是走路。然后再一次呢，然后就走到这个海岸，然后到潘德普去所有的地方。是的，他们并没有想着哎呦，哪有什么什么车呀？不可能，都是走路。你去 Chardam， 在那个时候，人们去喜马拉雅山，去 Gangotri、Badrinath、Kedarnath、Yamunotri 这些地方是四个 Dam， 在喜马拉雅山，他们怎么去的呢？坐汽车。然后等到没有汽车，那就是坐飞机，坐直升机，你可以坐直升机去。但是在过去人们是怎么去的呢？只能是走路。但普通的人不做那样的梦，知道该怎么做吗？那我们家里要是不太有利于学习怎么办？你必须要受到指导，萨杜沙斯特和咕噜的指导。你必须要咨询资深的 Vaishnava， 他们觉得怎么样？如果你是年轻的女人的话，不太推荐你离家。年轻的女子不应该单独的住，但是男人，尤其是年迈的男人，那非常好。但是一个女人很困难。Women has what? They should be protected. 哦，女人应该受到保护。妈呀，在 ISKCON 我们很专注在 Chaitanya Charitamrita 上。我们是不是也有必要去阅读 Chaitanya Bhagavat 和 Chaitanya Mangal？ 是的。也是有必要阅读 Chaitanya Bhagavat 的。你们会看到有很多的要旨，其中帕帕会就是引述说这件事情呢，在 Chaitanya Charitamrita 之中简要的提到，但是呢，更详尽的地方是在 Chaitanya Bhagavat 之中。然后呢，我们会被告知这个是在 Chaitanya Bhagavat 的哪一个部分里描述的。所以是的，我们应该去阅读 Chaitanya Bhagavat。 尽管是了帕帕没有时间去翻译，但是呢，他希望我们能够对这个书也非常的熟悉，去了解这些情况。 Guru Maharaj， 我们俄语有 Chaitanya Bhagavat 的译本，但是这个是 Gaudiya Math 的人翻译的，我们能读吗？
没有药纸。我们读，我们可以读吗？可以。那么希望将来你们有你们自己的译本，有一些我们的传承之中的人翻译的，因为有的时候他们要有分辨力，因为有时候别人他们翻译的会说一些跟我们 无关的，跟伊斯康的奉献者无关的事情，所以你们要小心。马尔，您谈到的半母鸡的理论，尼天南的 Prabhu 指的是这个母鸡的前半部分吗？这个是这么个理解吗？那个例子是在 Chaitanya Charitamrita 之中提到的，要点是你必须要崇拜两位主，两位主 Chaitanya 和尼天南的。Nityananda 就好像是灵性导师一样，他是最原本的至尊人格仆人守身，他跟主巴拉拉没有任何的区别，就是原本的灵性导师。所以如果要是来到 Krishna 跟前的话，我们必须要通过灵性导师，必须要有一位灵性导师让我们跟 Krishna 有连接才行，我们不能够直接的去找 Krishna。 同样道理呢，你不能仅仅是崇拜主 Chaitanya， 如果没有经过 Nityananda 的话，你不能仅仅去崇拜主 Chaitanya。 主 Nityananda 是一个推荐你去推荐你到主 Chaitanya 面前的人。所以重要意义就在于，就像是母鸡的前半部分跟母鸡的后半部分是不可分的一样，所以你不能够把主 Chaitanya 和 Nityananda 分开，那是主要的要点。那么他们是合在一起的，我们不能仅仅崇拜 Krishna， 我们崇拜 Krishna 连同他的能量一起 Srimati Radharani。 同样道理，我们想去接近主 Chaitanya 的话，帕帕说我们怎么去接近主 Chaitanya 呢？我们必须要经过主 Nityananda。而我们如何能够得到主尼天南达的仁慈呢？我们必须要从事于那些活动，也就是主尼天南达的活动，那就是拯救加盖和马台。主尼天南达非常著名拯救加盖和马台，所以我们也像加盖和马台这样的人传播，这样你们就可以成为主尼天南达亲爱的仆人。这样呢，通过主尼天南达的仁慈，你可以得到主 Chaitanya 的仁慈。我有一个问题，就是有的家里人崇拜神像，那就是有的他们的神像只有 Krishna， 那这样是可以的吗？ In some people's house, they only worship the deity of Krishna. Is that acceptable?有人家里只有 Krishna 的神像崇拜，可以被接受吗？我们去 Belpakur， 在 Belpakur 你们可以看到 Madan Gopal， 你们可以看到 Madan Gopal 的神像，这个是 Sachi Mata 的父亲的神像，Nilambar Chakravarti 的神像。所以那个地方的神像是 Madan Gopal， 只有 Krishna。 那么他没有把 Radharani 加在旁边，在 Chaitanya Mahaprabhu 显现之后，他想到 Krishna 其实呢总是跟他的能量 Radharani 在一起。那么主尼天南达的妻子加纳瓦玛塔，他就把
Radharani 的神像加在了 Krishna 的神像的旁边。所以有的人崇拜 Krishna， 他们崇拜的是什么 Krishna？ 他们崇拜的是巴拉勾帕的 Krishna 吗？就是小的，拿着拉肚的这个小 Krishna 吗？哦，他们崇拜的是大的。那么通常呢，我们是崇拜 Radha 和 Krishna 在一起，我们并不仅仅单独只崇拜 Krishna， 是因为 Prabhupada 说 Krishna 从来不会单独出现， Krishna 总是跟他的能量在一起。所以 Radharani 的形象代表的是能量，喜乐能量。因此呢，拥有 Radha 和 Krishna 在一起比只有 Krishna 更应该是受到接受的。但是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自由意志，就像是 Krishna 的图片，帕帕看到 Krishna 的图片，有的时候呢就发现是在 Krishna 的神像或者图片的周围是一片光芒。他说这个是 Mayavadi 的版本，只有 Krishna。 他说我们应该有 Krishna 跟他的能量一起， Krishna and Balaram， Krishna 和 Balaram， Krishna 和 Radharani， Krishna 和亚瑟的妈妈，或者是 Krishna 跟牛在一起。我们并不是说只单独的有一个 Krishna， 那样更好。妈呀，在这个旅程之中，他们有一个WhatsApp 群，就是会不会把这个照片都给我们发到群里，然后我们大家都得到这个照片啊？因为有的时候这个神像的照片我们以后再想就想不起来了，然后主管的妈的就说会的，我们会把这些神像的照片都发给大家的。每一天我们顶拜 Vaishnava 们，通过顶拜 Vaishnava 们，那这就会消除我们的冒犯。我们不是故意的，就是说去做冒犯，我们是无意的做冒犯。但是每一天当我们聚集在一起的时候，我们就顶拜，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得到原谅。你也可以通过朗诵巴格吉塔的一个章节来得到原谅，有不同的方法。你可以做更多的念诵，有的人他们是崇拜图拉西，绕拜图西，比如说绕拜图西108次，有不同的方法消除你的冒犯。但是仅仅通过做奉献服务你就可以消除。但有的时候我们都没有意识到我做了冒犯，过了一个月甚至过了一年之后我才意识到，哦，发生了一件事情，那么 我做了冒犯。因为我们说有时候我们说一句话，那么我们当时是这样说的，之后呢你再想一想，其实呢我不应该那么说，我可是在当时我就没想起来。 OK， no problem， 没问题，不是很大的一个问题，不是一个很大的冒犯。你很快就会从这些事情之中摆脱，通过你的奉献服务就可以，仅仅通过从事于奉献服务就可以，你不是故意做的。这个不会毁灭你的奉献服务。我们想保持这种谦卑的心态，祈求宽恕。那么如果我们要是做了任何冒犯的话，Just in order to avoid offense, we actually restrain ourselves.
有的时候为了避免冒犯，我们就不敢跟人家提意见，就往后缩。有的时候也不敢问正确的问题，但是我们担心这是不是一个，这个我这么说是不是会是一种冒犯呢？会不会冒犯高级奉献者？但我觉得这个不是正确的方法。我举个例子吧，很长很长时间以前，可能好几年前，有几个资深奉献者，然后我就说跟他要一张收据。我内在的这个想法就是，他干嘛拿了我的钱不给我开收据？但是外在呢，我就想算了吧。但是我内在的其实想，我想逼他给我开一张收据，因为其实有好多这样的情况，怎么去对付这样的情况呢？现在我想，其实呢，我应该很有礼貌的告诉他，你应该给我收据。但那个时候我就想，那算了吧，好吧。虽然我这样做的，但是我内在的想法我并不平和。我觉得他本来就应该给我收据，他不给我，那我不想。其实我就想保持礼貌吧，外在的我就保持这个礼貌，内在的我其实很不高兴。是，如果你要是想要收据的话，你有权利。其实这是一件小事儿，其实有很多很多这样的交流。那么我们就是想避免冒犯，我们想努力变得礼貌，想去避免一种情况。那么尤其是就是在灵性的社团之中发生这样的情况。然后如果要是在社会上呢，我想要什么他们会给我的，可是呢在灵性社团之中，我就觉得我怕冒犯他，可能他有地位啊，那最好我还是闭嘴吧，保持沉默，要不然他以后不给我服务了。但是这个给我造成很多内在的压力，然后我就觉得这些人做的不好，然后我努力的想去调整自己，但是我不同意他们的那种做法。我们从这些情况之中学习，有的人他们不给你收据，那就意味着他们不想再要捐款了，这挺好的，这挺好解决办法，他觉得这个让我满意了，这个回答。他们有这个 Chaitanya Charitamrita 的手稿，原本的手稿 Chaitanya Charitamrita 的手稿，然后大家看手稿的时候要给庙里一些捐款。大家快看吧，亲笔的手稿。这个是谁的？这是你的，这是谁的？Live, live to see that manuscript. Slowly, slowly, make it steady. 그시나다스카비라나마미사람사치
不怕，他不怕，加油加油，他不。